由關可維同大家睇天氣。一股潮濕海洋氣流今日影響廣東沿岸，本港今日大致多雲，能見度較低。下晝中環嘅能見度只有5公里。朝早各區氣温介乎17至21度，而下晝回升去到20至24度。天氣相當潮濕啊，部分地區相對濕度達到95%至100%。雷達圖顯示，大嶼山同埋新界中部部分地區錄得10毫米嘅雨量。而截至下晝5點，天文台錄得嘅氣温係介乎18.9至23.9度。7點鐘氣温係23度，相對濕度95%。交俾 T 先生。預測大致多雲，早晚有霧，同埋有一兩陣雨。氣温介乎22至26度。禮拜日氣温顯著下降，隨後2、3日最低氣温降至11、12度左右。跟住睇埋其他城市嘅天氣預測。廣州多雲，澳門落雨，深圳驟雨，廈門多雲，台北多雲。上海落雨，杭州、南京分別係落雨落雪，武漢落雨。天津多雲，北京多雲，瀋陽多雲，首爾落雨。大阪落雨，東京多雲，曼谷落雨。吉隆坡雷暴，新加坡雷暴。雅加達落雨。胡志明市驟雨，馬尼拉多雲。墨爾本明朗，悉尼明朗，布里斯班明朗。奧克蘭驟雨。溫哥華驟雨，三藩市驟雨，洛杉磯多雲。紐約驟雨，多倫多落雪。羅馬大霧，蘇黎世落雨，巴黎驟雨，法蘭克福驟雨，倫敦多雲，阿姆斯特丹落雨。天氣先講到呢度，拜拜。